这个过了这个叫汕头大桥吧，叫汕头大桥，过这汕头大桥我们就到汕头市了。哎呀，两年没来了，这回开车来汕头市，走着。现在出来了，现在是5点多钟了，然后去市场看一看，转一转吧。他这儿，他这边超多的牛肉牛丸店，超多的。这还是一家大店。都有，买了点那个，鱼丸，猪肉丸，这个不常吃，牛丸已经吃了好多次了，回去煮点尝尝吧。嗯，行了，买回来了，买的这个它叫什么？猪肚丸，我没问明白，这是那个鱼丸，秋坛。嗯，汕头买的，今天没买牛丸，前几天一直都吃牛丸，什么牛肉什么的，所以今天吃了一个猪丸，还有弄的那个鱼丸。他这边店很多的，很多的，可以慢慢的选择一下，就吃这个，然后吃丸子，鱼丸，吃那个。生菜搓着，没有，走这儿了，这儿一个当地的特色石炮台果汁冰。看这人好像不多呀。啊，走好了，石炮台，2年前来就喝的这个，要了一个梨，陈皮柠檬的。看这个怎么样，试一下。这是20，它这个是纯果汁的，不是那种加其他东西的。嗯，嗯，哎呀，冰沙爽，爽爽爽。挑战一下这美食，这个不然，这有一个，这有一个什么，潮汕那老有什么比较火的？刚才我看这叫什么，金二顺，扫一看。挑战一下我的那个什么极限。这是，叫什么呀？叫生腌，要不要来一个生腌？都在这等了，你看都是年轻人，慕名而来，也不是慕名，可能人都查了。金二顺生腌，什么都有，什么雪蛤呀，什么什么活虾呀，什么什么生蚝啊都有，这么一家店，等着已经下单了。买上这个什么呀，生腌生蚝了，买上生腌生蚝了，20块钱，我再回去吃一下，晚上做好那个汆的准备。博哥回来了，给你看看，这就是那个这什么呀，汕头这儿的生腌，这个生腌应该我这是应该我第二次吃吧，之前我也记不得了，之前很早以前，可能大学毕业的时候跟人吃过一次，就是腌那个，好像是生腌的那个螃蟹什么的，那是上海的，这边是广东的，这是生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可能90个呢，感觉也不少，生蚝，就要这一个。多了，人家已经说了，那个没吃过的人就是容易腹泻，所以我就要了一盒尝试一下，生腌，然后
喝点苏打水就行了。搓着一下啊，来个刺激的，什么都不加，生腌生蚝，嘿，1 2 3 4 1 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个，错，12 13个呢，这么多，20块钱，性价比高啊，厉害，尝一下。有全新的体验，生腌生蚝啊，有种吃嘴里好像有点就跟吃那个嫩蘑菇似的那味儿，特别滑，有那么有时候有一点点吃到后边有一点点腥，那已经腌的非常入味了，再吃一下。非常顺滑，我感觉。蘸个料。又是全新的体验啊。生腌生蚝在汕头吃的生腌海鲜啊，应该是海鲜当中的极致了吧。像它因为它都不带加热的，就完全是原味的，然后去那个给它用汁料给它去泡，这个味道它吃起来非常的嫩，就比熟的要嫩多，原汁原味。